神木里面有几种修炼者？修炼等阶又是怎么划分的？神木作为陈东的成名之作，是很多读者入手的第一部小说，它融合了东方玄幻与西方魔法等诸多元素，打造了一个庞大的世界观，让读者回味无穷。那么神木里面有什么修炼职业？境界又是怎么划分的？首先就是修炼者的划分，大致分为东方修道者、东方武者、魔法师、西方武者。而西方武者里面还有一个很特殊的修炼者，龙骑士。这些不同种类修炼者的境界在前期都可划分为五个等阶。东方修道者，一阶筑基，二阶养气，三阶凝华，四阶结丹，五阶元婴。东方武者，一阶炼精化气，二阶先天之境，三阶剑气出体，四阶炼气化神，五阶神凝气固。魔法师，一阶准魔法师，二阶中阶魔法师，三阶高阶魔法师，四阶大魔法师，五阶魔导师。西方武者，一阶剑将，二阶剑师，三阶剑魁，四阶剑圣，五阶剑神。龙骑士，一阶地龙骑士，二阶飞龙骑士，三阶亚龙骑士，四阶巨龙骑士，五阶圣龙骑士。在同等阶中，修炼者的实力也是相差不多，但修道者与魔法师可能会占点优势，他们可以发挥出自己的特长，操控天地间的元气，可以对多名对手进行大范围的攻击。在前期，如果实力达到或者超过三阶，就已算是一个不错的境界，能够受人尊敬，达到四阶就算是一方高手，可以做中等宗门的宗主，达到五阶便是绝世高手，拥有恐怖的实力，是凤毛麟角般的存在，一般人不敢轻易招惹。不过在这五个等阶过后，还有更高的等阶，这些才是真正踏入强者一列，六阶便是踏入真武之境，当一个护国大亲王都绰绰有余了。七阶踏入仙武之境，度过天劫，迈入永生之列，可以开内天地。八阶为神王，可分为初、中、绝巅阶段，摘星捉月，缔造日月星辰，开辟一方仙门，开始领悟法则，在天界畅行无阻。九阶为神皇，分为初、中、绝巅阶段，神中之皇者，可以开辟一方大势力，颠倒乾坤日月，领悟大天地法则，力量超强。十阶为天阶，分为初、中、绝巅阶段，号称君王，能逆乱阴阳，毁天灭地，拥有强横无匹的盖世伟力，一掌拍碎一方宇宙。天阶中期领悟次元空间之奥秘，可以随意穿梭任何世界。天阶巅峰可以沟通大宇宙，拥有无穷无尽的力量。十一阶为逆天级，神木中的境界巅峰，随手毁灭宇宙都是轻轻松松，